所以他懂得药，而且那医生哦给他药，他又给他副作用的，状况都写了，然后一个单子给他，说这个吃了会怎么样怎么样，他说完全一样，真的是这样。哦，那啊，我说你怎么这么清楚？他说我就是药剂师，我才知道。他说血糖副作用完全一样，我说啊血糖副作用你怎么感觉的？他说他知道，他说台湾的是，哦有那个副作用哦，你又是怎么样？哦，我才知道他是医学的话。一直要给点滴，我一直买，那热了三天了。我说、啊、糟糕，热过头，等一下不知道一二三四，一加一等于三了，哦，注意哦，但这个查过才知道，不然我不知道台湾是怎么弄，因为台湾跟这里的做法有时都不一样，啊，日本的什么，像哦，你们都很喜欢点那个饮料水，饮料水要不要这样点太多？你又空桶放大，你又看那灯，那个亮灯很棒，以后眼睛哦会越来越不好，很严重会瞎眼，因为什么？瞳孔放大，放大放大，看到的都会怕，看到阳光都会怕，哦，所以不要点药，点药就干。它眼药水很多种类，它有干眼症的，有血丝的，有会痒的，会响的，有的那两个，哎，老板以为他五一换了之后白板一蒙，可能白板蒙蒙，那个叫内伤，内伤。还有肺门症，一点一点一点的，就很多种，不是乱点就好了。我看个人哦，都会越爽越好，什么 EX 或两个哗，而且就舒服。我说那个不能太轻，他没多少分，啊，一天几次是一定的。我看我们以前都点，一下子这样，一下子这样。